大家好，我是田东嫂，今天用长豆角给大家分享一个美食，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制作的吧。我们把豆角的前头去掉，长豆角我们把它切成寸袋，放进这个漏筐中，锅中水烧开，我们放进豆角焯下水。锅中我们加两克的盐，加盐会让豆角的颜色变得更加的翠绿，再滴两滴花生油，锁住豆角的水分，这样做出的豆角色泽会非常的光亮鲜艳。焯水两分钟，我们捞出过凉，过凉后的豆角颜色不会变黄。大蒜切成末，姜切末，葱切袋，五花肉切薄片，热锅加油，油热后倒出热油，加凉油，热锅凉油不粘锅底，放进五花肉翻炒，看热锅冷油不会糊锅底粘锅底影响口感，加点料酒去腥。花肉炒到微微发黄时，放进葱姜蒜爆香，倒进一勺豆面酱，放半勺郫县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放进长豆角，放鸡粉、白糖、盐，倒进水淀粉，加水淀粉呢，长豆角会非常的入味，色泽会非常的光亮。汤汁粘稠后，我们加点香油，味极鲜。翻炒均匀，出锅关火，装盘盛出，一盘美味的长豆角炒五花肉就做好了，好香啊！喜欢的亲，大家一定要试试啊！色香味俱全，色香味俱全，真好吃！请关注我妈妈田东嫂爱美食，谢谢大家。